会看哦。老二，你回来了，快吃饭。这个我就吃点东西嘛吃，你叫我啃碗啊？今天你都没有拿些菜，咋吃得干干净净的？还有这么多碗筷。我今天有几个闺蜜过来找我玩，就买了好几个菜，她们吃完就走了。我也不知道你这么早就回来。花了好多钱，你老实跟我讲，还想不想买房子？挖个钱，你以为赚来容易得很？总共花了250块钱。我看你就是个250，做日子还过不过嘛？我回来带你吃点东西啊！锅里面还有个馒头，我去给你拿嘛。这不给我。对，这个星期除了5块钱生活费给你就行了，全部都让你吃了。不给我呀。